个问题啊，现在很多人认为成功的人呢、啊、成为一个领导或者说成为一个有钱的企业家才是成功的人。很多成功学呢就是讲企业学，我认为所谓的成功呢应该是能帮助别人，自己很快乐的人，自己对家庭也带来一种快乐，自己家里也不会天天吵架，自己整天都是不会愁眉苦脸的，就很开心的。无论是你要面对生活当中的任何一个事情，你有多勇气面对，同时呢自己在身边的哪怕是10个人20个人甚至100个人1000个人10000个人，有多少人你要帮助他们，有一种利他的心，有一个诚恳的心，甚至我们的这种利他的心发扬得更广大，爱护动物啊，爱护世界上的所有的这些可怜的众生啊，那这种心态呢实际上是这是一个成功人士的标志。所以我并不认为是所谓的成功人，现在人们看出来的成功人一样的啊，就是有钱啊，长得很漂亮啊，然后什么地位很高啊，那这些都是临时的。实际上这些人呢可能是遇到一点点的痛苦的时候呢他非常的脆弱啊，如果我践踏他的脆弱的地方的话，他马上就会倒下去的。真正的成功人士就像有智慧的人，有帮助他人的人，这个我觉得是很成功的人，但人们不一定这样认为，我的观点这样。